好，紧接着下一段的要带你来关心的是，有人的佛像被偷了，而且不得了。这个佛像他说呢，有可能拍到上千万，光光拿去加持的拍卖会相关的一些手续费就花了百万。不过这个窃贼两个小时后就被抓到了。一名男子在旅馆停车场鬼鬼祟祟在一辆车外探头探脑，车门一下子被他撬开，他翻找了几分钟，竟然在车内发现一个盒子，当下顺手牵羊离开。郭姓车主很快就发现盒子不见了，惊慌失措冲到派出所报案，因为他那盒子里装的可是价值上千万的古董。又要飞往香港佳士得啊，洽谈这个相关事宜啊。如果是真品的话，只要是这个盒大是真品，成交金额大约都是在几百万的这个港币。远警发现窃贼是辖区内列管人口，到他家一查，果然有发现。这尊放在锦盒里的白釉观音像，郭姓男子说是福建德化明末清初何朝中的作品，现在留存于世大约只有40个。警方查询过去何朝中相似的作品，在2017年5月曾经在拍卖场上拍出了1820万人民币，折合台币大约是89000万。让警方不解的是，这么高价的艺术品怎么会轻易离身？怎么会把这么贵重的东西放在车上？他本身就是说有把这个古董啊藏在这个车子的这个座椅下面，也用这个衣服把它做一个覆盖的这个隐蔽的一个动作。让警方更疑惑的是，车锁坏了，郭姓男子却说不知道，看起来似乎有点轻忽大意。而他自称是古董商，47岁，住在屏东，这次来高雄投诉旅馆，是为了要搭29号下午2点多的飞机前往香港。幸好远警在短短2个小时就帮他把价值不菲的观音像找回来，否则这个损失他恐怕很难承受。魏老师，据说这次被偷的神像不得了啊，价值不菲啊，他光去佳士得。什么鉴定啦、手续费，滴滴扣就花了100万，据说是德化瓷何朝中白釉佛像啊。对，嗯，有这个新闻。那我的看法是这样子的，因为这是他在讲的，这个是他在讲，我们在没在旁边。人家佳士得不是有？佳士得如果说有这种情形的话，最终如果说是没问题，还是如果他真的是何朝中白釉德化瓷，1000万港币以上啊。11点又打到他们三个人自己的节目，打到了。我是老牌节目，我这个节目已经有11年了，没有功劳又苦劳，他们最高的收视率曾经创下2.1的高收视，哎，五郎公，哎，阿弟不爱主持吗？五郎们秀美，就有一个叫做孟多的，他就说他接到我的电话，那我很想来主持啊。何朝中白瓷本来就很有名，在明朝的时候。他是名家哈，名家，那个明朝是一个非常有名的名家。嗯，那这个就是白瓷，从宋元明清下来都有。那宋代开始到明朝元2年的时候，甜白瓷非常有名的。然后何朝中是在明朝嘉靖年间的时候了，大概450年左右。嗯，然后他的那个作品呢，在世间呢，应该也只有200多件嘛。那我的看法也还是要经过严格的一些认定，那个因为也没有看到以后，哎，才有这种价钱。对对对。不过你现场带的这是什么？那这件事就是何朝中的，因为我们从拍卖会早期拍回来，15年前拍回来的。15年前拍回来的何朝中。那时候拍回来，那时候我才花了大概200多万嘛。200多万什么币？台币。啊，200多万台币啊。嗯，那这件呢，它是釉光是非常亮。而且是形状很顺畅，神韵很好。那以前呢，是古代烧瓷是用彩烧的，那它胎厚，然后用彩烧，它是重量比较重，然后呢，它釉光呢非常好，很亮的一件。怎么看釉光非常好？那我们正常看哈，你像那个脚趾头、脸部这些那个釉光哈，可以碰吗？就像可以碰，哎呦，不小心等一下碰掉了。你要是女孩子，嘴巴擦上的口红一样，它很亮。有那种珠釉光，哎，这些是古代一些釉光就能够判断它的瓷器是真假的一部分的。所以它这个大概已经距离现在有多久？450年。哦，450年。据说要看底座是不是？底座也要看。好，其实这件何朝中的那个底座，它里面是款式在里面，款式在里面，哎。哦，它落款是在里面，所以是落在这里吗？对。来，这是何朝中的落款，就在这里面哈，有一个好像。印章的这个形状，印章的形状，这是它的落款，它落在里面。何朝中的款，这个何朝中的款呢，不得了。那德化白瓷从那个宋代开始到现在一直有，
然后一直在改良当中，就是何朝宗那个年代是最好的，是算最好的。好，所以这是白釉德化瓷的，对，白釉德化瓷，这也是白釉德化瓷的嘛，对对对对。好，那这是佛像。现在其实这几年最流行的应该是鎏金佛啊。鎏金佛是最近大概十几年下来一直在拍卖会上面是很好的、很抢手的货了哈。嗯。然后呢，那个因为老东西一件一件。我们多照一点现场的宝物哈。我们怎么去知道它到底是不是真的鎏金佛，真的是古董，还是后代去仿假的？是是是。我们怎么看？那这一件呢，它是属于那个四臂观音，也是四臂菩萨的。啊，它是铜的，铜鎏金，因为鎏金是在铜上面的，用了一些以前的金箔，然后透过一些炭慢慢烤上去的。那古代叫鎏金，现在叫镀金，它是用手工慢慢烤上去的。然后尤其是在它的那个表皮这个金的这一层呢，我们看它那个鎏金的颜色是不是很自然？那我们要看颜色。对，我们正常来讲是200年看金。100年看铜，100年以上的铜才会变色变老铜，然后200年以上的金才会变成暗沉的金。好，所以这个金是暗沉的金吗？暗沉的金，哦，这样叫暗沉的金。对对对。所以它其实年代已经非常久远了。是是是。是不是一样也是要看？那这件呢，也是在明朝中期的时候，宣德年呢，宣德年，它的底下也是这种封起来的胎，然后如果说是用长胎的话，是清朝的。把胎是分起来的，它是明朝的，你说什么叫胎分起来？就是有这个是把它整个封起来了。封起来。里面其实还有放一些舍利子啊，或者说一些经书啊在里面。但是也有是空的。也是空的，空是把里面东西掏出来的。那这个把它封起来的，它里面封起来的还有东西。里面还有东西。你刚刚说封起来是哪个朝代？这种大概是明朝的。明朝。明朝是腰是瘦的。腰要看它的形制。那这件来讲呢，就是说双眼微合，然后呢那个食指那个合并，然后有那种是祈求平安那种感觉，然后呢那个莲花，另外两臂是一个莲花指，它是那个鎏金佛里面坐像的。像这样的鎏金佛。明朝的年代这么久远的，大概现在的拍场可以拍到什么价钱？现在拍场大概在400到600万之间呢，台币。台币。台币，哇，吓死人！哈，你现场带的这是青花瓷啊？另外这件呢？我给大家那个介绍哈，这件青花瓷是将军冠啊。那我们正常来讲是看那个看形。古董鉴定的话，在远远看是看形，对不对？形对不对？对对对对，对不对？就像我们看一个人，这个是哪里的人？你那个那在远远看，你就知道他是大概是哪里人，是台中的还是台北的东区的西区的？这个是一个是，另外呢就是看他的釉色，釉色很亮，他这个釉色就很亮。那如果说现在做的一些瓷器啊，釉色就暗沉，但是现在做的也很亮啊，很亮不是这种亮，不是这种亮，不是这种亮是那个就像刷上猪油那种感觉，跟现在做的那种工厂出来的那种亮不一样，不一样，那种亮那种光泽是不一样的，对对，光泽不一样，然后它青花画的工是很到位，这个工我们要近一点看，对，近一点看，我们来看一下画的很到位，然后它因为青花很到位，怎么看它到不到位？很到位就是说我们。它一些那个起鼻到收尾就是很讲究就是了。它本身就是右下彩。右下彩。那这一件右下彩是什么意思？右下彩就是它是在那个有的是像粉彩那种哈，是右上彩，它都要经过是3次、4次的化工，然后再重复烧。然后青花是那个它是一下子就把它画出来，烧一次温度比较高的。就是右下彩。像釉里红就是右上彩，青花是右下彩。右下彩。这件可惜的是不是官窑，它是民窑。民间的如果这件是官窑的话，不得了。我大概是应该是2代不用做事情了，大概要8000万港币以上。因为是民窑，是真的，大概这种是几十万、70-80万而已，台币。差这么多啊，官窑民。那这一件呢？那这一件我给大家介绍的哈，它这件是。明末清初的时候，大概是400年，康熙年制的
他这件没有款，一样是没有款。哦，没有款。可是是双圈款。双圈就是底下有个圈圈。对，他没有是像康熙脸字款哈，但是是两个圈的啊。两个圈也是算官窑。也是算官窑，但不是在皇宫用的了。对，这也是青花瓷嘛。这个青花瓷大概也是康熙年到现在大概390年、400年左右了啊。啊，这样子。那现在价值？这一件大概300万。哇！比较，因为它是官窑，因为它是官窑，它是双圈，它没有是康熙年制四个款，它是属于是官委托民间造的。所以。官窑跟民窑真的差，对对对，差很多，差很多，所以这个窃贼也蛮巧的哈，但是拍了我们堂家两点钟的话立压掉。好，紧接着生活不可不知，要来提醒您的是，在今天发生了一起车祸事件，是安全气囊爆裂，因为碰撞安全气囊爆裂，没有想到有零件喷飞之后，驾驶脸部被击中，因此送医不治，所以大家就在讨论。安全气囊不是应该是保护我们生命安全的吗？结果安全气囊怎么会变成是致命武器呢？对，平常我们讲这个方向盘哦，上面会附带一个这个安全气囊。是，但是一般人应该没事不会去拆它，所以它在对它在这个安全应该是在撞击的时候才会爆开嘛。对，所以它应该是不会有什么安全疑虑的。它如果要嘛就是失效，对不对？可能火药没办法引爆，那它会有问题。其实我们正确的怀疑就是它有没有被重新安装过啊？比如说拆装，然后过程这个螺丝有没有锁紧？好，我们现在来看螺丝有没有锁紧。对，我们来看一下内部哈。好，我们来拆解一下安全气囊的内部。对，这个就是一个气囊的本体哦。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四颗螺丝哦，这个四颗螺丝这边，这四颗螺丝哈，这四颗螺丝锁着呢，其实就是类似这个火药包啊。然后我们看一下侧面一点点，这个就是那个气囊哦，那个布袋。把它折好放在里面，其实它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个东西。那这一个的整个本体呢，就有点像一个便当盒，蛮像的。对，就一个便当盒装了这样的一个东西。好，然后呢，它的方向呢大概是这样的，便当盒在底部，对不对？那你刚刚说螺丝没锁好是哪里没锁好？我们来看啊，它爆炸的方向就是从这个方向这样喷出来，这应该不会有问题哈。好，那可是这一整颗本体怎么锁在方向盘上面呢？它有两颗固定的螺丝，让我们看一下，在这个位置。所以你刚刚说螺丝没锁好，指的是这两颗。对，那它为什么会动到这个？来，我们看一下镜头，看一下中间这里哦，这里有一个很大的一个，这个叫做方向机柱。它就从这里。我把它打开给观众看。对，它就伸进来。然后呢，这有个大螺丝把它锁紧。如果你要拆方向盘的话，就是把这螺丝放掉。可是你在拆方向盘之前呢，你必须得要先把气囊拿开。才拆得到这个中心螺丝，所以他要先拆这两颗螺丝。对，然后那我们现在就要质疑说，他这两颗螺丝到底有没有锁紧？那有没有锁紧呢？不是你嘴巴说的算，或者说，老师傅就凭这个他手劲，其实他有规范的。哦，像这么大的螺丝，我们看一下这么大的螺丝哦，是它的规范平均是在这个15到20磁棒的一个力道，15到20，对，对，那我们就用这个工具来把它锁紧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怎么样是有锁紧，怎么样是没锁紧。那我现在做一个把它一个锁回来的动作，安装回去的动作哈。它是先这样，接上去之后，对，然后呢把它盖上去。是，然后呢，我接下来对这两颗螺丝。好，就是我们刚刚所说的那两颗螺丝啊。那我先用一般的手工具先去锁，确定我有锁到。那是不是很多老师傅他都是凭手感啊？对，其实这两颗的螺丝，蛮重要的，就是你不能锁偏，或者是锁到爆掉也不行。好，那我现在先用手的部分先都把它锁紧了，我们再用这个工具来测试一遍。测它到底有没有真的锁紧？对。好。好。那这个地方它就是说，如果它断了哈，它会有点像反作用力一样，爆的时候就弹出来。那我们这个扭力扳手锁到定位的时候，它咔咔一声，有，各位有没有听到？有哈，好，那就表示我已经锁到我规定的磅数了哈。好，但是你刚刚说要符合那个磅数的数字，我怎么知道有没有符合？这个原厂有规定，它的维修手册上面也会有写。那我怎么知道有没有符合那个数字？是这个磅数上面有条吗？有看到那个数字吗？有，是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其实这边会有刻度，所以要先调这个刻度。对，您刚刚说要在
15到20之间调一下。所以我们就要调15到20，这里有15到20吗？我们怎么看？啊，这里来，这里好。对，这里。所以这里有。我现在是调15。哦，你现在是调15。对。15哦，我看到了，好。对。所以这个是蛮想的。这叫扭力扳手。不能太紧，也不能太松。之外呢？就是方向盘上面哦，也要提醒，对，不可以装这些奇奇怪怪东西，什么花啊，或是什么名板啊，很多男人喜欢贴什么 logo 啊，那都不行。手机架。对，然后最重要的是你自己本身安全带到底有没有系好？如果你本身安全带没有系好，撞击的瞬间人的姿势不对，气囊一炸，那你反而受伤更严重。好，所以希望我们的安全气囊是保护我们的安全，而不是致命的武器。紧接着娱乐焦点非常有意思，要带您来关心的是。时尚玩家，这是老牌节目了，但没有想到因为收视率非常好的女兵日记播出时间延长，被迫让出时段，竟然发生了主持群集体请长假。他们是集体出走吗？应该说集体请长假了，无限期的请长假。哎呦，哦，就这样掉。那跟出走的意思其实也蛮像的哈。对，因为它是一个集体，就是说主持的一个节目。那现在就是因为里面的阿翔、莎莎跟巴玉这三个人，因为他们哈在有台，因为我刚刚签有功，我的节目就是没什么用对打了。就说，如果说这是一般行规啦，就是比如啦，同一张脸不能在同一个时段又在这个频道出现。对，哎，转一转，哎，又在那个频道出现，一般行规就是不行。对，可是他们因为有真的有签约，有这一条在里面，所以不行。所以刚刚你这样讲嘛，他时段，因为女兵日记现在从晚上7点播到10点啦，所以时尚文代变成11点去播了。对，好，11点就打到他们三个人自己的节目打到了，因为以前在10点播是没有打到，所以他们是被迫休长假啦。对，因为这一挪哈，也不晓得什么。之后才能够回到原时段，不知道吗？因为这一挪哈，也不晓得什么时候才能够回到原时段，不知道嘛？可能一年、半年，或者甚至于将来又再被改时段。所以呢，也他们这个就是别的台抗议了。新时段呢，跟他们现有的节目冲堂了，冲堂了。但是他们是不能够同时在同一个时段出现的不同频道，所以只好请假。他们意思说，经纪公司说，因为电视台会告他们。他们承受不起这种赔偿跟损失。剧公司说，因为电视台会告他们承受不起这种赔偿跟损失。当然也是说 key moment 嘛，美送啊那的哈。为什么？我是老牌节目了，我这个节目已经有11年了，没有功劳又苦劳。他们最高的收视率曾经创下2.1的高收视哎，而且这个节目很难拍嘛，要上山下海，要出国，要到很多地方去，比较就赶扣哎哈。所以，为什么女兵日记一来？来不到3天哈，我亏了，都大时段大挪移，这个心理上也不爽。当然还有一个因素，就是说，因为这个节目它是就是吃喝玩乐这样，它有很多的置入，厂商嘛也给你交一在么？啊，我本来置入真的很多吗？很多啊，因为它就是吃喝玩乐各种的，包括旅行社也好了，包括餐厅啦，包括等等等等的，它的置入因为随着收视率越来越高，置入就越来越多。啊，本来是十点美，你起码该整一点。哎，其实它的那个叫做我们叫 TA， 就是观众群是不太一样的。是，所以置入厂商嘛，写给你交啊，讲嗯啊，那加上我的置入的费用，行不行嘛？爱盖对不哈？所以等等种种的，再加上就是说，因为它是集体主持，现在集体的有里面哈4-5个主持人里面就有3个超过。一半的人也可以用葛了哈，所以就是说，我们这三个就是我们要集体插，就是说无限期的形式哈。那这个耗子就是说跟阿翔同进退，但是你知道吗？五郎公哎，阿力不爱主持吗？五郎们秋美，五郎们秋你来主持呢，你知道吗？好，就有一个叫做孟多的，他就说他接到吴一沛的电话，吴一沛跟他讲说啊，因为孟多说我好寂寞啊，一沛啊，我现在都没有人可以跟我主持了哈。他那就说哎，那一沛就说那我很想来主持啊，所以你不要以为说你们这样集体请辞哈，集体这样哎，无限期的这样请假，可能哈被人家这样子把你这样子入侵，可能换了别的主持人也是有可能的。吴一沛有可能趁这个空档进去卡位啊，金拍供啊，因为这么红的节目啊，你们不主持就算了，哎，想要进来的人多得不得了啊，所以你不要以为说他这样你这样集体哈无限期的请假，你可是给我安排端在那里，
搞不好哪一天电视台，因为电视台其实不缺主持人，你知道吗？哦，那它是一个作战，一个时段集体作战。那你们不能配合的话，那因为吴一沛自己讲啊，就说能不能多打电话给我啊？说他很寂寞，那我就说我可以来啊，这样子。所以也有可能，可能会有新主持人进去，都有可能。而且其实他们这个时段，因为现在挪移之后，很难讲说什么时候时段再改变都有可能了，因为也许将来有新的综艺节目要做也不一定，因为陈刚信先生他从有台到这边来，他就是要把这个台做一个很大的一个换血，所以就把背掉连续剧吼，不然几点间背了演啥点间，我嘛不然啊，哦不要嘛，有可能有别的戏剧啊，可能有别的综艺节目啊，可能别的谈话节目会大量进来啊，所以大家都陪吼，我还绷得很紧，因为很可能还有新的大挪移会出现的。好，这种在演艺圈的主持人大挪移也不是第一次了哈，对，过去经常有。其实哈，从以前就很多，我们曾经讲过什么高凌风以前也是要跳槽，跳了半天他自己跳了，然后别人没跳，实在是被别人吃走了哈。那是以前，可是最近两年有一个就是大学生的媒陶晶莹的节目，一夜之间也是喊停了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说爱奇艺啊哈要做一个叫大学生来的节目。好，中天就说我怎么会不知道呢？我怎么不知道你们要去呢？我怎么不知道他们要开呢？我怎么不知道主持群众过去了呢？我不晓得你们家有侵权，所以就说要喊要告了。但是他们就说爱奇艺就说哎，我们已经录了，而且制作单位一样，主持人也是陶晶莹啊，我已经录了，我们要播了。中天哦，气愤忍无可忍，知道就说，好，那既然这样子，这节目就停了，我可以停，再叫做。这两个节目是不是太像？大学生的媒，大学生来了，那就是一样的意思、啊。我说内容是不是很像？一样，但是它是大陆的，比较大陆的大学生。大陆版的大学生跟台湾版的大学生啊、哦。对，那当初哦，这中间很多的误会，甚至有阴谋论传出来，因为桃子后来。他还亲自哈，还写过外言书，他说我被骗了，我被人家骗了，他非常非常气愤，因为媒体写出来就说，我看一下他的外言书，他说对于媒体不断塑造我为了赚更多钱而离开大学生了媒，我有话要说。他说他被告知有新节目是中天爱奇艺友好合作的，是，他去做24集之后就没有做了，播出的时候就有第一季，所以我就答应了，对啊，但制作人这么说，爱奇艺的高层也进入中天主持人休息室来拜访我，对啊。请问他们进来中天会不知道吗？再加上过去中天也卖了一些节目给爱奇艺播，而且去大陆做节目也是台湾的团队，对，所以他不有他，对，结果没有想到他被骗了。他说后来中天没被通知，我可以想象他们有多愤怒。原来中天没被通知，我可以想象他们多愤怒。是，然后这一切就如大家所看到的发展至此，我知情之后也很难过，但无论我再怎么样跟媒体解释，对，都还是大家都不听，没有办法。大家写出来都是说陶瓷爱钱啊、哦，所以呢跨这样主持，然后没有中天不知道，所以害这个节目最后被停了，观众权益损失了，因为媒体都写都说都是陶瓷的问题。那陶瓷认为说我从头到尾是被骗，我不知道，我以为是他们两台要合作的，所以我才去接啊，因为他们有来台里面找我。那台里面一定是默许他们才会来找我，而且制作单位也跟我讲说是合作的，根本变成不是合作，中天并没有大陆那边告诉他是合作的吧？对，要合作，但是其实中天并没有跟爱奇艺合作。我觉得中间可能是他们有些条件没有谈妥，那应该是被大陆骗，不是被中天骗吧？他认为说中间可能包括制作人也好，中天自己可能也很愤怒。对，他的意思，他被骗是说他可能被周边的人骗了，包括也许制作单位也许等等，给他一套的说辞，是他让他以为他们双方是合作，但其实他们双方没有合作，所以他丢了。一个招牌节目，他当然他自己也很难过，而且被媒体形塑成说，因为陶子爱钱，因为陶子呢想要去啊，这个扒着大陆的东西，所以他就舍弃到这个，然后让中天这么大的气氛之下，把这个大学生的媒给停了，影响到很多喜欢看这节目的观众的一个权益，所以他觉得说我很受伤，因为我也是被骗了。